苹果14这一代电池是真的不抗用，可以看到宁哥手里这一台14 Pro 电池健康还有89%。我们来看一下电脑上的真实数据，电池健康还有88.5%。最重要的是啊，兄弟们，可以看到它仅仅循环了393次，连400次循环都不到，电池健康就已经掉到80%多了。比它更早一年发布的苹果13，很多的电池健康也都在86、87之间。你们说苹果这是想搞哪一出？